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读书时间。我们今天继续读《拥有一个你说了算的人生》，活出自我篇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。内部动机和外部动机。我在上本科的时候，和一个认识了挺久的女孩聊天，聊着聊着，她非常惊讶地问我：“武志红，你难道不是通过别人的评价来认识你自己的？”我问我时，他那种眼神就好像看到了一个外星人一样。我很自然地反驳他说：“我知道我是谁啊，我为什么要通过别人的评价来认识我自己？”反驳完，我也是第一次意识到，地球上原来是有另一种人的。他们通过别人的评价来定义自己是谁。于是我也像看外星人一样看着他。后来我不断地思考这类现象，就此提出了两个术语：外部评价体系和内部评价体系。使用外部评价体系的人，对别人的评价特别在乎，甚至会内化别人对自己的评价，认为自己就是这样的。他们在做事情时，首先考虑的是别人怎么看，别人怎么认为，往往容易忽略自己的感觉，而更多的使用头脑层面的思考。他们做事情的动力，常是为了博取别人的认可、金钱的。这可以称为外部动机。使用内部评价体系的人，对别人的评价不大在乎，他们做事情的动力来自自己的内心，这可以称为内部动机。使用内部评价体系的人，他们在做事情时特别尊重自己的感觉。这又回到了提摩西·加尔维对自我的定义上。即使用内部评价体系的人，他们做事情时常是在自我二的领域内，也就是在潜意识和身体层面。使用外部评价体系的人做事情时常是在自我一的领域内，也就是在意识和头脑层面。这也是写作的一个秘诀。如果你想在写作上有不凡的表现，必须离开自我一，必须离开自我一的规划，而听从自我二的指引。例如，列夫·托尔斯泰在写《安娜·卡列尼娜》时，本来想写一个受人唾弃的放荡女人，没想到越写越爱她。可虽然这么爱，还是把安娜写死了，他因此而痛哭。他妻子说：“你真奇怪，安娜在小说里的命运不是你说了算吗？你不把她写死不就得了？”托尔斯泰说：“不行，故事不受我控制。好的故事、好的东西都不受我自我意的控制，自我意控制的。自恋虽然是推动力。”但真正的好东西都会突破我的自恋。使用内部评价体系的人，按照自己的感觉把事情做好时，他会有由内而发的享受感，这是他们做事情的巨大动力。对我而言，我之所以写了几百万字，首先是因为写作让我很享受。当能酣畅淋漓地把一个东西表达出来后，那感觉真是太好了。这也导致我在写作时不能接受被别人左右。我在广州日报写心理专栏时，领导们找我谈过不知道多少次话，说我写得太深奥了，能不能更通俗一些，因为这才符合广州日报读者的需求。这就是一种经典的外部评价体系的思路。读者需求多么重要啊！你当然要重视，要考虑，
但对此又有两个故事。一个是可口可乐对用户做过调查，你们希望可口可乐改变口味吗？调查结果显示，多数人希望改变，然而等口味改了后，可口可乐的销量大减。另一个是像乔布斯这样的人会说，消费者并不真正知道自己要什么，你可以创造出一些真正的好东西，然后消费者就需要他们了。这里面有很深刻的道理。如果你去调查，你调查的必然是意识层面的东西，而意识层面的东西并不是那么有说服力。相反，那些奉行内部评价体系的人，因为进入了自己的潜意识深处，便由此创造出了一些东西。这些发自他们潜意识的东西，一样可以触动别人的潜意识。这样说，并不是在反对调查。如果调查的数据和设计思路对的话，当然有很大的说服力。不过，使用外部评价体系的人，他们的表达常常并非真的尊重数据。我在广州日报的心理专栏写的第一篇文章就火了，以后的数据一直显示我的专栏是最受欢迎的专栏。所以我可以直接反驳领导说，你看，您看，数据一再显示我的专栏就是这么受欢迎啊，还总列在第一名。领导会说，是的，但如果你改变一下风格的话，你的专栏会更受欢迎。可是我的专栏已经是第一名了，我为什么要改呢？而且改了真的会更受欢迎吗？这样的争论看似是观点之争，但其实常常是自恋之争。虽然是你主持的专栏，但我作为领导还是希望你按照我认为的正确方式来写。如果我使用的是外部评价体系，领导们的态度就会对我构成巨大的压力，我可能就会放弃我的风格。但是我在乎的是内部评价体系，如果换了写作风格，我就不能享受写作的乐趣了，所以我坚决不换。因为我这么坚决，也因为数据一直很好，当然还因为领导给了我基本的抱持性环境，所以我就一直按照自己的风格写下去了。我最初的名气和影响力就是这么来的。再说说外部评价体系，这是一个危险的概念。好，我们今天先读到这里吧，那我们下次再见了，拜拜。